神，我们一同来到你的面前，我们要仰望你，我们要赞美你，主啊，因为你救赎我们，成为你的儿女，主啊，你赐给我们新的生命，主啊，你也呼召我们成为你的仆人，成为你的侍女，主啊，我们带着个战兢的心，主啊，在你面前要领受你的话语，主啊，求你自己亲自来帮助我们，好让我们能够了解原文正义真理的道。主啊，就求你帮助我们，扶持我们。主，我们相信你的恩典够我们用，你的能力在软人身上显得完全。求你继续的帮助我们，扶持我们，带领我们下面的时间仰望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让我们一同翻到马可福音第一章十五节。马可福音第一章十五节。找到我们一同来读马可福音第一章十五节，好，一同来说，日期满了，神的国近了，你们当悔改信福音。那究竟什么叫做当悔改？那很可惜的，这个字在拉丁文里面被翻译成 repentance， 就是 do penance。 什么叫当悔改呢？就是当行忏悔礼。所以整个天主教的忏悔礼的这样的一个的做法跟方式，他们就引用了这节的经文，当然他所引用的圣经是这个五加大译本 Vulgate， 我们这是耶有米所翻译的是拉丁文的一个圣经就是当行忏悔礼 do penance 那这个呢就是福音你要行忏悔礼相信这个忏悔礼就是一个福音靠忏悔礼来得救。那究竟一个人如何得救福音跟悔改的关系是什么？是否一个人他完全的改变了才能够信福音，才能够得救那究竟 repentance 这个字在原来的文字是什么意思？在希腊文呢，我们发现这个字很有意思，它是从两个字组成的 ，meta， no echo， meta 等于英文的什么 ？meta， 像我们很多的字，像 metamorphosis 一个小虫变成个蝴蝶，那个蜕变就是 metamorphosis metamorphosis。变形，所以 matter 是 change 的意思no echo， 还记得我们讲属灵五官的时候，那个属灵的悟性，那个属灵的悟性就是从 news 这个字变来，所以这个 no echo 基本上就是 change of mind，你的整个的心思意念心智完全被改换一新，这叫悔改。所以假如从这个角度来说，是信福音在先呢，还是整个生命改变在先呢？你发现我们传统的想法都是悔改然后信福音，是悔改在先，对不对？但假如你从这个字的原文，你发现神的要求就好像神对亚伯拉罕所要求的，你要做完全人，你要整个生命心思意念都被改变Metano echo， 人能够做到这样的事情吗？人能不能做到？
没有办法。所以其实当耶稣宣讲这个福音的时候，他是把福音信福音作为重点，而不是把悔改作为重点。假如以悔改变为重点的话，又变成是一种宗教，一种的修行，一种的努力，乃是要借着信福音才能够怎么样啊 ？Matter no at all。我们的目标是要成为一个新造的人，一个心思意念被改变的人，这个是目标。就好像神对亚伯拉罕说：“你要做完全人。”把这个话摆在前面，这个是目标。怎么达到这个目标？这个信福音，而不是我们传统的想法，就是要透过我们的努力、我们的悔改、我们的哀哭啊、我们的一种的啊改变，才能够得救。其实是先得救，先信福音，然后带来生命的改变。Matter no at all。啊，但是我们传统就是你要悔改信主，这个也没错，我们也不要去改变我们传统的这种说法，因为我们传统的说法的悔改那个要求其实是什么，是很低的，只是一个态度的改变啊。你以前是背向神的，你现在叫向着神叫悔改，其实我们一般所讲的悔改信耶稣是一个很低的标准的悔改的定义，但耶稣所讲的悔改那个定义要求是很高的，没有人能够做得到的，除了借着信福音。福音什么？本是神的大能，要救一切伤心的人。没有福音你不可能 change your mind， 你整个的心思意念从里面有一个根本的改变，不可能啊！所以这个才是马可福音第一章十五节所讲的这个耶稣所传天国的道，哇！把一个当时是群众听到耶稣说 "Matter no at all"， 他们真的吓到，怎么能够做得到？接着信福音，所以你就发现哇，从原文里面的理解，就让我们发现，原来我们所体会的悔改信耶稣是两回事，看到了吗？有没有看到这个 insight？ 知道我在说什么吗？啊，悔改是目标，信耶稣、信福音是那个手段，啊，而不是悔改是手段，啊，按照原文，那个悔改，那个是目标，啊，但是我们一般虽然讲说哦，你要悔改信耶稣也没有错，那个悔改只是指到一个心态上的调整，啊，你原来好像是不想听的，哎，你现在要转变一下态度，是那个悔改而已，啊，是一个很表面的一个的改变，啊，真实的改变要借着什么？信福音，福音本是神的大能，啊，才能够啊拯救啊一切伤心的人，啊，所以重点不是你的努力悔改，重点是什么？是信。是信，啊，但很可惜，过去中世纪把那个重点放在这个人的努力 ，do penance， 你要 do something， 你才得着这个福音，才能够得着这个救恩，啊，所以一字之差，影响整个的教会的这个那个这个教导，啊，就整个进到一个黑暗的中世纪里面。好，有没有什么问题？那所以你发现这个 news 这个字呢，在圣经里面好几个地方用过的，我们也顺便查考一下，你们有兴趣的回去查考一下原文啊，在路加福音24章，路加福音24章45节，好，我们一同来。于是耶稣开他们的心窍，使他们能明白圣经。啊，这个心窍这个字，你有去查一下这个希腊文的圣经的原文，就是 news， 就是 news， 就是 metanoeo，
这个 noel 同样一个字根啊，新窍，这指向那个属灵的悟性啊，那个属灵的智慧啊，一个更新。我们再看提摩太后书 Second Timothy， 这个 new 这个字很重要，在新约圣经里面，提摩太后书第三章第八节，好，一同来。从前亚利和杨毕怎样抵挡摩西，这等人也怎样抵挡真道。他们的心地坏了，在真道上是可废弃的。这个心地，把它画起来，回去查考一下希腊文的圣经。这个就是 news， 他的属灵的悟性坏了，所以他们在真道上没有办法明白，可废弃。再翻到以弗所书第四章，以弗所书第四章 Chapter 4，17节，18节，改一下18节，四章18节，好，他们心地昏昧，与神所赐的生命隔绝了。都因自己无知，心里刚硬。这个心地原文就是 news， 他整个属灵悟性啊 polluted 啊，昏昧了啊，不能产生功能，所以是个无知的心，是个刚硬的心，没有办法认识神，与神的生命隔绝啊。所以这个 news 要被更新，被苏醒，否则他没有办法与神的生命有一个真实的连结跟经历，这就是耶稣所讲的重生啊！若不重生，怎么不能见神的国？你对属灵的事情没有看见，没有办法摸着啊！所以需要这个 news 被更新，就是耶稣所说的 metanoel。没有这个 metanoel change of news， 你没有办法啊，活出那个生命啊，对神能够认识，能够经历。与神的生命能够有份，啊，好，所以这是这个悔改 metanoeo 这个字的研究很有意思。有没有什么问题？好，那我们就不花太多时间在这些原文的应用上面哈。但巴不得每一堂课我都能够举一两个例子，让你们知道哇，这个原文为什么那么重要，在解经上面哈。好，我们的言归书本了哈，来赶一下我们的进度。好，我们上礼拜做的作业是第几课？33只有啊，33、34。好，那么32课的作业有没有哪一题有问题？我们是从第四题开始做，对不对？啊，好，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什么问题。来，Tony帮我们读第四题。Good， 水物。God。Sunegroi 啊，有 R 的音 groi， 所以 God 是什么？是 for 哈 for， 要 subject 主词 ，as man as that asin as man 很好记了 as man， 你翻的是什么？翻译是 We are God's co-workers， 我们是神的同工。Good， We are for 要摆在前面。假如翻成英文的句子的话 ，for 要摆在前面，因为我们是 as men， We are co-worker of God。你发现他把这个 see 摆在最前面，啊，
但是因为你看到这个 Siwu 是什么什么格啊 ？Siwu 在46页，看到吗？46页第四题 ，Siwu 是所有格嘛？所以你就不会搞错，你不会把神当作 subject 哈啊，因为它不是 Theos， 是 Siwu， 所以就跟后面那个 coworker 连在一起了 ，coworker of God， of God。他是用 the who 在前面啊，所以 of God 啊，所以这个就不会弄错的。你看他的所有格 ，good。好，第五题 ，Angela 帮我们读一下第五题。Very good。Very good， 读得很好。As that, as man, as that is in。所以。Subject 是什么 ？As man, as that， 所以 you are 对不对 ？You are 是什么 ？Epistle， 还记得英文 epistle， 对不对？信，你们是基督的信，我们每一位都应该是基督的见信啊！别人看到我们。就借着我们什么认识基督，是这个意思啊。You are epistle of Christ, epistle。As epistle。Epistle， 没有这个 S 啊。Epistle 啊。对，但是他的信他是用单数啊 ，you are 啊，你们每一个弟兄姊妹都是基督的一封见信啊，信是用单数啊 ，epistle。Good， 好，那第六题啊，两者帮我们读一下第六题 ，I go。啊，不，对 ，Altoi。Good。Good， 很好。对他们啊 ，Altoi， very good。而且终于这个 A 型出来了 ，As man as that A 型出来了，是 They are the word to be。啊，所以 autoi 啊是这个第三人称众数的代名词 autoi 啊 ，they are， 但是注意这个 and， 这个 and 是什么？查你们后面的字典 ，in 啊不是翻的熟啊，是翻的 in，they are in the world cosmo 啊，那个是 cosmo 啊，这个 in 要注意，我们再过一堂。可能下堂课就学到这个 preposition， and 这个 preposition 呢，后面的字一定用这个间接受格的，跟在 and 后面的名词一定用间接受格啊，所以你就发现它的这个定冠词 to 跟 cosmo 都是用间接受格啊，这个是这个 and 这个 preposition 的一个定规，所以你就知道，诶，为什么它这里用个间接受格啊，是规定的。怎么呱呱叫哈？好，第八题啊，方姐妹来。啊，第七好 ，I go。Good。先找到这个 subject，as man as the asin。subject 是什么？Ego kai， ego 是 I， 你要，我和父是一个 good， 那个 N 是 one，
哈。所以 I and the Father, we are one. 所以把这个 we 呢，包括了父天父啊，这个 we 包括了天父啊，我们跟天父，我们是一的啊啊。I and the Father, we are one. Good. 好，第八题啊，琼斌张弟兄帮我们读一下。Good. 我们是朋友，你们是朋友。You are friends. Good. 啊 ，You are 啊 ，humans 终于出来了 ，humans 哈，啊 ，as man as that 啊，属于第二人称众数 as that 哈，啊 ，You are a friend. Good. 好，第九题，丽萍试试看。Good. Very good. See who? Jesus is the Son of God. Very good. Jesus is the Son of God. 啊，所以那个所有格 to see who， 我们现在可以注意到了 to see who. Very good. 好，英林 number ten。Yeah, Adam, where are you? Where are you? Who is where? A is A. A 就是 you. Where are you? Very good. 那个 R 就 implicit 在里面了。Good. 好，那么48页33课的作业有没有什么问题？都可以翻吗？就比较多那个第一人称跟第二人称的代名词。好，那或许我们就到这个50页来说明一下这个第三人称的代名词 autos autay autor。好，我们先读一下49页那个 table 啊，我们先读这个男性的啊，这个他啊，好，我们来读一下 autos auto auto auton 众数 autoi auton autois autus， 那你注意它的重音符号有没有什么特别？重音符号都是放在这个前音节啊，就是最右边啊。那注意那个所有格跟间接收格都是用什么抑扬音啊？那么主格直接收格都用什么阳音啊？要注意这个。所以你读的时候啊，读到所有格 auto 是有点高低的味道的 ，auto auto 啊，然后到了下面 auton。啊，很 plant， 好像很重的一个音在后面哈。autos auto 啊 ，auto auton 哈啊，中间两个所有格跟间接收格就是温柔啊，高低的哈、啊，很有这个韵味的哈、啊。那众数的也是一样，你看到吗？啊，除了那个这个五七号在前面啊，后面的重音啊都是放在最右边的啊。然后同样的所有格跟间接收格是什么中音符号啊，看到吗？也是什么抑扬音的，所以读起来说 auton autois 啊，然后的 autus autus 啊，比较重的啊，就是比较高扬的高昂的一个发音。嗯，好，我们来看这个女性 she， 好，一同来 autay autays autay autan
our tie, our tone, our ties, our task. 好，那那个尾音节基本上我们就很容易背起来了，是尾音是 a a a n。好，我们来读一下 a a a n, I on eyes us。啊，那这个是这个不单是女性的人称代名词的字尾变化，也是一般的女性名词的字尾变化。好 ，a a a n。好，那同样注意中间的两个所有格、间接收格用什么？一样音。好，好，到中性，我们来 out tall, out too, out tall, out tall, out ta, out torn。哎，大声一点，要快一点 ，out tall。Out two, out tall, out tall, out ta, out torn, out toys, out ta。同样的，有没有注意到所有格跟间接收格，它的重音符号是什么？也是什么抑扬音的啊？那么中性最好背了哈、啊，它的主格跟直接收格是什么一样的啊 ？Out tall, out tall, out ta, out ta。啊，所以我上次叫你们背那个定冠词，就是拖拖踏踏、拖拖拉拉哈啊，这个女孩子出门都是拖拖拉拉的哈、啊，拖拖踏踏哈、啊。OK， 好，这个第三人称的代名词啊 ，pronoun 啊 ，third person pronoun 啊，单数、众数有没有什么问题？好，我们翻到50页啊、来看这个第三人称代名词的一些用途跟说明啊 ,paragraph 72, 啊 ,72, 啊。单独使用就是普通的人称代名词啊，比如说 ,our toss, 啊 ,at as small as thin, 啊 ,our toss, 就很明显就是 he is, 啊 ,at as small, 就是那个挽回剂，啊，啊，他是那个挽回剂，啊。那么做成这个受格啊，下一句 ，creusing out on， 那记得这个动词的字尾，啊啊 ，using。这个 oozing 是应该怎么发呢 ？oasasmit oozing， 他们啊、本来是 criminal 是 judge 啊 criminal 啊，那他们审判谁啊 ？out on 他啊，这个是作为直接受格 out on 啊，那也有这个 out。to 啊，所有格啊啊 ，how tos astin ho do los out to 啊 ，how tos 啊，我们下堂课会学到，这个是一个指示代名词啊 ，this is 啊 ，a slave of him 啊，会也可以放到 ，this is his slave。啊，所有格把这个第三人称的代名词做所有格使用，看到吗 ？out to 出来了，看到吗？所以从这个主格 out of 到受格 out on 到所有格 out to 啊，这里有三个例子，看到吗？嗯。那下面73就要说明这个名词跟代名词啊啊。也可以作为一种强调用法，好，那么同时要 in agreement， 性数格要 in agreement， 啊啊，比如说 autos ho apostolos， 啊，那你发现在这里 autos 好像很奇怪 ，he， 然后就又来一个 the apostle， 啊，其实这个。Autos 跟这个名词放在一起呢，是做一个 emphatic use 啊，所以这个 he
就翻作 the apostle himself， 就是强调这个使徒本身，啊，是一个 emphatic use， 啊，所以这里 autos 你就不要翻作 he， 啊，应该翻作 the apostle he himself， 啊，了解那个意思吗？啊，所以我们英文也有这种用法 ，he himself， 啊，但这个 he 你不是单单只是翻作 he， 要翻作 he himself， 或者直接就翻作 himself。啊 ，the apostle himself， 啊，那同样下面也是 ，aute， 我们一同来大声一点 ，aute he ecclesia，ecclesia 是什么啊 ？church， 啊 ，church， 啊，所以注意这 ec， 我们会学到那个 preposition ec， 这个就是 out 意思 ，exit， 看到吗？就是从这个字来的 ，exit， out， 啊。所以什么是教会？是神从世界呼召出来的一群人，好啊，叫教会 ecclesia。 嗯，所以同样的，你发现这里 aute 是做 emphatic use， the church itself， 翻译 the church itself 啊。要中性，我们看 auto 大声点 auto to Duran， 礼物是中性，所以用一个中性的代名词要配合的哈，性数格都要配合。所以变成是 the gift itself， 那个礼物本身啊。然后下面的例子也是了 ，autos ego， I myself， 啊，所以你不要被他 confuse， 咦，这里搞个 he。怎么又这个 ago 又 t 又是他又是我，你就 搞糊涂了。那你要注意是 ago 的强调语气，就是 I myself 翻成。然后下面 autoi humes 啊，你们本身啊 ，autoi 啊，要 autos legate 啊 legate 他说。然后这里 autos 强调这个，他说怎么样？他本身说啊 ，he himself speak 啊，所以这是这个第三人称的代名词的 emphatic use 啊，所以你可以在那个73旁边写字是 emphatic use，emphatic。emphatic。是个 emphatic use， 啊，强调的用法就是本身都加了个本身的意思啊。要74第三个用法，啊，假如在这个第三人称代名词前面哦，啊，加个定冠词，它就变成 the same， 同样。它的意义就变成同样啊，所以你看下面那个例子 ，ho autos anthropos， 啊，应该翻作什么 ？the same man， 啊，同样的人，所以就不是翻the he， 啊 man， 那你就翻的乱糟糟了哈，所以你要翻作 the same， 记住有定冠词在前面，啊，这个第三人称代名词就翻作 the same， 啊。所以的什么呢？是 the same， 啊，所以同样 ，to auto， 啊，就是 auto 是个中性的，啊，这个定冠词就变成是，这个中性的这个，第三人称代名词就变成 the same thing，the same thing。好，有没有问题？所以基本上就是三种用法啊。不像英文只有一种用法，就是代名词 he she it， 啊，它有三种用法 ，emphatic use and 这个 the same 表达 the same，啊，好，有没有问题？50页，好，我们就这个礼拜回去试试看。
就做第六题到第十题啊，做五题就好了，啊，因为比较长这些句子。Six to ten， 试试看啊，回去翻翻看。然后今天我们要继续到52页35课。那你记得在31课这个 title 是什么？你翻到42页看看，31课的 title 叫什么？读一下，名词的 O 变化。为什么叫名词的 O 变化？是指到这个阳性的名词，它的字尾是什么 ？os 啊 ，os u o on， 还记得吗 ？os 啊 ，oi on ois woods 啊。你发现整个字尾都是有 omicron， 看到吗？所以叫做 O 变化。其实当然希腊语读 omicron O 变化，但是很难读，所以我们就把它读成英文就好了。O 变化 ，OK， 其实是指到那个 omicron， os u o on。啊，这是阳性的，不要忘了31课那个 title 后面还有个挂号，写什么？第二格变，不要忘了哈，叫 second 啊 ，second declension， second 第二变化 declension 啊，动词叫做 conjugation， 这些名词的变化叫 declension。declension。那到了35课，你就发现这里的 title 叫什么？名词的 A 变化。好，其实这个 A 是指到 alpha， 啊，因为这个 alpha 翻成英文的是 A， 啊，所以你不要被它搞混了，啊，其实是指到 alpha， 啊，然后是第一格变 first declension， 通常是用在阴性的名词，好，第二格变。用在阳性，第一的格变用在阴性，所以你很好记 ，lady first， 啊，第一格变，啊，就是啊这个阴性的啊，所以你注意下面那个 table， 你看到那个字尾吗 ？graphy 看到吗？啊，还有旁边啊 ，IKEA 看到吗？是 alpha， 所以。字尾阴性大部分是用这个 eta 跟 alpha 啊 ，eta 啊就是 a 哈，要 alpha 啊，所以你看到这个 eta 跟 alpha 的字尾，你就要注意，大部分都是阴性的名词。啊，所以我们来看看这个阴性名词的字尾变化，基本上跟那个定冠词阴性的定冠词啊是一样的。好，我们来读这个 graphy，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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raphin。啊，那你看到吗？跟那个阴性的定冠词基本上一样的啊。然后所有格间接收格是什么？它的重音是什么？一阳音的。那么字尾基本上就是 A， 我们一同来 A-A-A-N， 啊，然后下面呢是 I on eyes us， 单单读那个字尾啊，就是 I on eyes us， 那整个字一同来 graphy graphon graphies graphas， 啊，所以你要背它的那个阴性的字尾。基本上你就背 A A A N， 好，大声一点 A A A N。那这个有没有什么 association？ 好，我们阳性的字尾也有了 ，os u o on， 记得吗？那个很坏的人 ，os u o on 啊啊。那这个 A A A N 呢，或许呢，你可以用这个啊，来做一点 association。啊，现在大家都很怕这个 ACE， 艾滋病，这个呢，很多的艾滋病 ACE 哈 ，ACE ACE， 然后呢，就是 the end，AN 就是一个患了艾滋病就是完了结束了 ，AN
啊，所以你就用这个艾滋病来想一下啊 ，AIDS 哈 ，AIDS 啊，然后 AN 哈 ，A， 所以基本上你就记住是 A 变化嘛，对不对？这个阴性名词啊是 A 变化，所以你就记住这个 A 啊啊啊，就是 A 哈 ，AIDS 哈，要 A。啊，当然这个 A 你要注意，它有一个 yota subscript， 有那个小小的 yota 在下面哦，哈、啊，不要漏那个 yota subscript 啊，不然考试你就少了一半的分了哈、啊，所以说 A S A N 啊 N 就完了啊，结束了，好、啊，然后呢 I on eyes us 啊 I on 啊 eyes us， 那么这个 association 呢，或许可以试试看用这个。I 就用 I on 有点 I 二的味道 I on 啊，但不是完全一样啊，有点谐音 I on I 二啊 I on， 然后呢 ，eyes 挨到死，没东西吃，快死了 ，eyes 快死了啊，挨了很久啊 ，I 二挨很久，快死了 ，I on eyes， 然后就只有了怎么？要 us， 要去好好的去求人帮助了哈，终于放下面子了 ，ask 啊啊 ask 啊 ，I on ice us 啊 us 啊，那都要注意这个 us， 它是基本上是这个字尾哦，是 alpha 的字尾哦啊，不是那个 eta 的字尾哦啊，阴性的主导是用。那个单数是 eta， 看到吗？但是到了这个众数呢，基本上是用 alpha 啊来做主导的啊。I on eyes 啊，除了这个所有格都是用 alpha 做主导的啊，注意到吗？啊，不然你很难，你一考的就 get confused 啊。所以到了众数，它要改成啊 alpha I 好，我们同来读。I on eyes us 啊 ，us 要求了哈、啊。那么这个 alpha 的字尾呢，就比较简单了，就比较 consistent 啊，单数很简单了，就 r us r an 啊，所以基本跟那个 a s a n 是同样的结构，只是把 eta 改成什么 alpha， 对不对？很简单。那到中数就更 consistent 了，它本来就是 alpha 嘛，对不对？所以他说 I on eyes us 啊，基本上就没有任何问题了哈、啊。但是第三个 column 呢，就要注意 doxology 这个字啊，荣耀颂就从 doxa 这个字变来的。那么这个是一个 mixed declension， mixed 为什么说 mixed 呢？因为呢，它一前一后是用 alpha， 看到吗？中间的所有格跟间接收格用什么 eta， 所以这个是一个混合的啊。那基本上只有在单数是这种情况，众数呢就很单纯的就是 I on eyes us， 只要注意单数，它就是一个 mixed declension， 所以你写在旁边是 mixed，OK，、okay? 就变成 R A A N， 这个声音从哪里来的？奇怪啊！啊，我们等一下再来追踪它。好，有没有问题啊？所以这个礼拜呢，要把这个 table 背起来哦。啊，啊，同样也背一下那个最前面的阴性的定冠词啊 ，hey, taste, tasted。注意那个 hey 哦，是有七号哦啊，其他是无七号啊。然后 high, tone, taste, taste。同样的 high 有七号哦啊。所以阴性的定冠词要注意它一下 ，OK。那么这个单词我们很快读一下，很简单的，好，一同来。Hamartia， 注意有七号，所以读 ha 啊 ，Hamartia 啊，然后 Anomia 啊 ，R 就是 no 的意思 ，Nomia，no 本身 normals 本来是律法，就是不守律法的人啊，不法。purple 啊，看啊 purple， 然后这个书
也叫做圣经 ，Graphe， 啊，要 Irene peace 就是 peace Irene。那这个下面这个字很重要了，约翰福音一章十二节啊，新探就给他们权柄，这个权柄是 exousia， 要海 ，phanesa， 要 心 cardia， 就是我们英文这个 cardiology 啊，心脏。科啊卡就是卡蒂尔这个字片来的啊卡蒂尔 ，kephale 啊 head kephale， 要 para 在旁边的意思 para， 所以圣灵这个字 parakletos 就用 para 这个字，圣灵永远站在我们旁边啊 para， phanao。啊 ，Pharaoh 啊 ，Pharaoh 就是 Pharaoh， 它是个名词啊，法老 Pharaoh。要 ，Fruro 啊 ，Fruro 啊啊，保守 ，protect 啊 ，Fruro。好，我们就回去试试看做第一到第五 ，one to five， 啊，所以要加紧努力一下了，快到期中了哈，所以我们赶一下进度。